向各位来介绍哈，这是 Richview 的美国品牌，然后 DPS 数位音效处理器。这个音效处理器它可以不需要升级主机或是喇叭哈，只需要原厂的主机喇叭的配置就可以达到升级的大效果哈。我们现在来播放音乐来播放给大家听。你可以看到我的操控键现在是处于未升级的效果阶段哈。那我现在会开启音效处理器的那个开关。明显的低音与高音跟人音效的话有大量的提升。再关闭一次。这是原厂的那个标准的音效我再开一次到处都是小星星，小确幸你要小心，街头的兄弟很饿，拿出程咬金，现在多了我们兄弟本色和小兵，个忍者天时地利人和，就是不小心，就是不鸟你，做自己。没有明显的那个都落差